什么嘛，原来你们也是自身难保。天罗，你也想死不成？少摆你这副臭架子，真当自己还是全盛时期啊？我若拼命，至少可以拉上你们其中三人一起上路。你们谁先来呀？待会儿打起来，你自己找机会离开。这地下，喂，我们好像有机会逃出去。你是什么？这下面有东西。哎，这怎么可能？这地底下有生命的气息，而且此地四周全是密林，唯独这方圆百丈内寸草不生。哼，看来还是不死心呀！拿命来！帮我拖延时间，我有办法。没问题。哎，啊，又是那招！可恶，他们境界稍低，还挡不住这迷雾。哼！啊，杨开！可恶，那男佣又在耍什么花招？虽然我也不能肯定，但只能一试。等等，你现在想干什么？发生了什么？怎么回事？地面在震动。不好，这下面是空的。我们走。对，你们让他们跑了。大哥，救我！救我！可恶啊！这是什么鬼东西啊？是他，这就是我要找的东西。没想到他竟然在这里。你要找的是蜘蛛？还真是毒寡妇。这些蛛丝有毒。妈，你怎么不早说？我快不行了。我要下去拿。哼，女人真是麻烦。只能听天由命了。这里和单青罗突破时候的蚕蛹一模一样。喂，你醒醒，醒醒！你再不醒，我可就要……嘿嘿。你刚干什么了？没干什么。你是不是做梦了？你不是说你要找的东西在这儿？这到底是什么地方？这里是蛛母巢穴，我这一脉的体质就是从这里得到的。几百年前，我的一位祖先无意中来到这里，被一只毒蜘蛛咬了一下，从此体质就改变了。这体质代代相传，每代人的实力足够之后，都会来到这里寻找一个东西，而那个东西能完全发挥我们身体的潜能。我只是听我娘说起过录像，没想到这次竟然真的找到了，也不知是否是天意。杨开，胡姐姐，你快去杨开了。小曼，我听见他的声音了。杨开，是你吗？我听见你说话了。干嘛？你还有脸叫我？还生气呢？你一个大男人，他和我一个小女子计较那么多啊？邱家大小姐年纪轻轻便已真元境九成，我可不敢惹。你对我这么了解，是不是喜欢我？我怀里的是天下最妩媚的。你又是哪根葱？你说的对，善姐姐确实倾国倾城。小女邱家邱一梦前日冒犯了姐姐，还请姐姐恕罪。嗯，小嘴真甜，姐姐长姐姐短的。是有什么所求？说来姐姐听听。姐姐可有脱困之法？若能带妹妹脱困，我邱家有一枚宝物，名叫定颜珠。常年佩戴，可使容颜不老。改日将您送到您。这就是你说的欲要正面出局，先要苦其心志，劳其筋骨，现在够了吗？还不明白吗？父皇已经抛弃你的废物了。从今天起，朱爷我就帮你开启修为，选一把。我是世上最强的剑。
玄宗五年一次的考核正式开始。一个连圣玄宗的门都入不了的人，竟然敢不崇拜我家王成。白墨淘汰，下一个。系统，使用一次顿悟机会。第五层料了。身为魔主亲子，纵然第五层又如何？我圣玄宗不收。那就继续。真的，你让他九层料去了。秦宇啊秦宇，当年留你一条命，你在大荒苟且偷生不好吗？非要来自取灭亡。赵殿，李清河，秦家血仇，今日必将让你二人血债血偿。秦宇，你的修为？不可能，他明明已经经脉尽碎，成为废人，怎么会？那我真正让你能来吗？秦宇。检测到游戏程序遭受到恶意代码的破坏，部分功能现已受损，玩家现在将作为游戏大 boss 六魔头开始新的冒险。啊！这都是些什么呀？退出！我要退出游戏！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怎么办？我们已经被五人宗逼到无路可逃了！快跑啊！他们来